打呼噜是怎么回事？打呼噜是肺气不降，那么咱们的肺主速降，箭头是往下降的，为什么降得不好呢？是因为胃堵住的降路，特别是呼吸暂停综合征，这些人呢经常打呼噜比较严重。这个时候你给他干啥呢？你肺的不降是因为胃降得不好，你叫他晚上少吃、不吃，或者是早吃。那么他晚上吃的少了以后，那么他晚上打呼噜就会减轻，呼吸暂停就会好转。你说难道打呼噜怎么和吃饭有关系？有啊，吃饭多了，这个时候胃降得不好，食物都在这堵着呢，那这个时候肺就降得不好，胃是最大的降气。为什么胃降不好呢？是因为脾升得不好，脾升则胃降，他们两个围绕着土就在这转圈呀。所以说呢，胃降得不好是因为脾升得不好，脾升得不好是因为脾阳虚，脾阳虚是因为肾阳的虚。所以说你一定要知道怎么回事。当你明白怎么回事以后，那么你就会去减肥。这个打呼噜的人一般都胖，为什么吃的越胖他越打呼噜呢？是因为他的胖是他的脾虚肾虚所引起。当他减肥了以后，胃降得顺了，他的呼噜就会少一点。